好，最後一節的環球大案線呢，我們要把視角從剛才的中東還有能源議題聚焦到美國現在國內還有現在的期中選舉的一些民調的一些風向。我們看到上個月呢，美國還有國際上舉辦了規模盛大的無王日 No King's Days 就是要反對川普他執政很多偏激的想法。而這股熱潮並沒有隨着3月結束就消退哦，現在進入到4月了，還一直在延燒。包括呢，前段時間川普就有警告伊朗，如果不停火協議的話呢，一個文明將在今晚滅亡。還有說，如果再過48個小時，伊朗還不做處置的話呢，地獄就要降臨了。哇，又是滅亡又是地獄的這個說法，對於這個基督立國的美國來說，這很多的老百姓會不太喜歡這樣的用詞。包括教宗良14世，他也認為川普這個話講的是有點過頭了，實在是令人無法接受，而且他沒有辦法這個指出任何針對民用基礎設施襲擊，這都是違反國際法。但在這個戰爭中，以色列跟美國，不管是誤擊也好，刻意也好，其實都犯了一些對民用設施這個下手的一個情況。好，川普的說法這個見仁見智哦，但是他的言論瘋狂，這是大家可以見到的事實。這也讓川普再度陷入到了一個政治的危機當中，因為已經有多達數十名的共和黨人，連自家的大佬都挺不下去哦，因為川普这樣一直不斷的發表這些很狂的言論，讓共和黨現在國內的期中選舉舉進是越來越艱難，反而民主黨好像什麼事情都不用做，就一直有人在幫他們加分的感覺。好，我們來看到，以川普現在這個80歲的高齡哦，他的健康狀況、他的精神反應，老實講，在同齡人來說呢，算是相當不錯，非常硬朗的，但是管不住嘴巴。想講什麼就講什麼，也常常得罪到別人，用詞不當。所以現在呢，第2任期有人就想針對他的用詞不當、出言不遜，然後來走這個罷免的程序哦，趕他下台。但是賴教授覺得這個可行度有多高？可行度沒有了啊，因為他的憲法上，對於一個總統的保障啊，他必須要有副總統啊，而且呢，副總統要確認了，例如說他已經有精神上的問題了，對，還有內閣的大部分的成員都站在副總統這邊，然後最後提出來，啊，不然的話你沒有辦法罷免他，這第一個。第二個呢，你還要經過國會同意，這也很困難的啊。所以我個人認為要罷免不太容易。雖然有些人因為憤怒、生氣講說要罷免他，但是你實際上要操作，它有難度。不要忘了還有一點就是說，美國跟台灣有一些不同。是。美國基本上來講，認為總統或者是這個州長、議員，他們都是有任期的，對，所以他有任期制。那你任期還沒滿的時候，因為你有任期制，就時間到你自動下台嘛，沒錯。那我怎麼可能在你任內就隨便把你罷免？沒錯。啊，這一點上基本上他們是不太會做這個事。不過還有一點就是，在美國人的認為還是有法律有約束，總統沒有司法豁免權哦。國會議員有言論的豁免權，那是言論。但是總統他沒有司法的豁免權，也就是說，法律框架在那個地方，你總統違法還是要用法來辦的。那一旦有足夠違法的證據，你再現任一樣可以把你辦下來。是啊。另外還有一個部分，我倒認為彈劾的可能性就存在了。那彈劾以目前來說，距離要選舉之前，我想彈劾的難度也高，因為共和黨還是要表示他們的團結。對，他們對總統有不滿，但是他們還要表示團結，是因為他們害怕影響選情。所以在這個情形下，你在11月選舉前，你要彈劾川普的可能性也不高。但是如果說今天這個共和黨失掉了這個國會的絕对多數的話，那川普後面的任期面對彈劾，我覺得可能性就很高了，包括關稅，包括這次發動這個戰爭沒有先經由國會的同意，我覺得這些都會讓川普在後面的2年多的任期，他都要面對彈劾。是，好，包含這次美國對伊朗發動的戰爭哦，其實包含美國民眾甚至是共和黨人哦，都不一定是全部買單的，很多人都認為當中是沒有正當性的，也傳出共和黨現在呢，這個黨內已經傳出私下畫了一條時間線，就是警告川普呢，要根據這個戰爭權利法，就是總統發動軍事行動後的48小時必須要通知國會。如果國會沒有正式宣戰或授權，這場軍事行動不能超過60天。所以我們掐指一算呢，這個60天的底線呢，就是在4月底。如果到時還不能獲得國會的支持呢，
來這個守權哦。那川普他不管你打到哪裡，不好意思，你就是要喊卡，全部撤軍回來。好，那這樣的動作不止共和党議員反對，甚至連川普的鐵桿支持者 MAGA 陣營，我們都聽到了有很多的聲音。我們來點名幾個人哈，包括這個保守派的評論員卡爾森，他就批評川普對伊朗的這個威脅言論，簡直是道德淪喪，甚至是邪惡的。好，另外一位極右翼的陰謀論的名嘴瓊斯，他是說川普年紀大了，可能已經有點失智的風險，講話也是這個不倫不類了，所以要解除他的这個職務。另外，川普的鐵桿支持者保守派的播客主持人歐文斯，他說川普現在的形象已經跟種族滅絕狂人捆綁在一起了。所以3個過往都是非常右翼可能都是這個共和黨潛在支持者的這些人，現在都已經公開表達川普的很多言論，他們都看不下去，要求國會跟軍方出面干預。那我就想問一個問題：如果根據這個戰爭權利法，整場戰爭必須在4月底前結束的話，這會是川普最後的底線嗎？還有，換言之，如果伊朗不管是彈劾也好，繼續拖也好，只要撐過了4月底，是不是代表這場戰爭最後的贏家其實是伊朗？我覺得以美國現在的氛圍這個在就是在4月底，也就是說戰爭打到第60天的時候，美國國會是不太可能会通过他这個戰爭，讓授權川普去發動這場戰爭的，甚至有可能在國會裡面就制止這場戰爭，因為現在美國整個國家的政治氛圍確實是如此，包括到他們自己本身的川普的 MAGA 派還有共和黨都不支持哈，所以我們也看得出來，是不是也因為如此哈，這個川普現在變得非常的焦慮以及不安。原來他預期這場戰爭只是4天就結束，後來延長到4個禮拜，但到現在我們發現已經40天了哈。那美國在這場戰爭之中是無法取勝的，在這種狀況之下，川普可能也自己知道，就算是到4月底，他也沒辦法在這場戰爭之中獲得勝利。那如果因為國會逼迫他必須要退出這場戰爭，那對他不管是個人的政治生涯，或者是對美國的國家形象來講，都是一個毀滅性的摧毀跟打擊哈。那如果說是美國在這場戰爭退出，我想說是這個感到最憂慮以及最不安的，反而是以色列。那會不會美國退出之後，變成以色列自己要單打獨戰哈？這是這種情形，不是說不可能發生的。再來，我們看為什麼這40天就是到4月底，川普還沒有辦法獲得這場戰爭？因為我們看到現在為止哈，美國光就一個這種飛行員，他就大費周章哈，這個動用了155架的戰機，然後這個花了那麼大的代價，損毀了好幾架戰機，但是只為了救一個飛行員，那你更遑論說是去打地面作戰。那任何一場戰爭，如果光靠空襲是很難獲得勝利，尤其是這個對付伊朗這種國家，你看他揚言說要空襲，那伊朗就可以動員1400萬個民眾去這個重要的橋梁或民宿民生重要的設施附近在裡面形成一個人肉盾牌來保護他們設施。這種狀況下，你逼着你美國沒辦法下手，全世界都真的也已經在幹，你美國你敢去轟炸嗎？我認為他不敢，所以我認為川普就算是到4月底，他這場戰爭他是沒有辦法獲勝的。那在這種狀況之下，這個到4月底會有什麼樣一個發展？我覺得很可能川普就自己找個理由就退出這場戰爭。好，現在真的確實風向已經改變了。過往我們都知道，川普的死忠支持者 MAGA 陣營，他們在政治光譜上面是最狂熱的一群人，當年連這個佔領國會這種事情都幹得出來。但是為什麼這一次呢？美伊戰爭會讓這些人也跟川普要離開了，要眾叛親離了。美國社會如此反彈這場戰爭的原因為什麼這麼大？楊老師 ，MAGA 為什麼支持川普？因為美國優先。那這裡面當然很多美國的國家利益、民族認同，甚至一些意識形態。对。但是川普現在為止在對伊朗的戰爭上顯現的是什麼？以色列優先，金主優先。然後呢，自己誇大的這些言辭言論，讓大家覺得跟他實際上的政策相背而馳。所以，對於以色列，很多美國的這些福音教派人是支持的，尤其是錫山主義者。但是福音教派裡面也有不是如此的觀點的。所以，以色列的金主對於美國的政治人物的影響是很深刻。但是呢，對於美國政治人物這些支持者，尤其是 MAGA 的支持者，卻不是那麼能夠到位。
因為那個基本上太全面了。那第二個呢，是有關於在戰爭之後本身的經濟跟油價的衝擊，那不得了啊！你光是在加州，那油價已經每加侖超過10塊美元，那整個美國平均他們是說大概是超過5塊美元，對，戰前只有3.6到3.8美元一加侖，所以你心裡痛嘛。他們這個視頻上面說，一邊在加油，一邊在罵川普，那當然也有馬杆會罵了，對不對？所以越來越多的比例在對川普的這個伊朗政策對產生批判，尤其是你看到他現在的支持度降到37%了，那過去大概他就任以來都一直是40%以上，甚至還有更高的時候，現在37%，我覺得這已經是一個嚴重的警訊。是35個共和黨的眾議員決定不選了。沒辦法去支持你了，然後呢，更多的名嘴開始這個跟他這個站立不同邊，都開始在罵他了。